厂王柴油机驱动高压冷水、高压热水、高压蒸汽一体机，适合于重工业清洗、油田野外清洗、传播清洗等。整机无外界电源。好，这是我们要清洗的物件。恶心啊 ！OK， 这还可以。好，我们先给大家演示一下冷水，然后热水，然后蒸汽。开机。